陈氏的神情有些复杂，握了握手，看着皇帝突然来又突然消失的地方，这个小鬼头还跟小时候一样的鬼，朕不知道随了谁。陛下不从这里过。祁月松了口气，带着不用跪拜的侥幸。小太监们忙起身，陈氏和祁月重新上了轿子，向外去了。而这边，皇帝依旧手杵着头，斜倚着，眼睛半眯着，随着轿子轻轻地晃动。陛下，陈夫人说不见陛下，陛下却还特意过来，来了却又避开了。是为什么呀？最熟悉皇帝的性子，需要帮皇帝说话的太监难掩好奇地问。皇帝从鼻子里发出一声轻哼，不见朕，傻子才信呢。他语气懒洋洋的，依旧手杵着头，眯着眼。这种把戏，他当年对付皇祖母还差不多，跟朕玩。他又轻轻地哼了声，微微睁开眼，身子随着轿子晃动。朕来了如他意，但朕又走开了，偏让他见到，却又见不到。他说着，嘴角上扬，带着几分浅笑。跟朕玩心眼儿，无所谓，但结果得让朕开心，可不是让他们开心。谁都可以揣摩朕的心思，但谁要是想把朕玩弄于手掌之上，那就错了。哎呦，我的陛下哟，老奴怎么听着有些糊涂啊？太监带着几分呆呆的不解。皇帝笑了，杵着头的手甩开，坐直了身子。你个老东西，明不明白的有什么干系？少不了你一口饭吃。有陛下金口玉言，老奴这辈子算是安稳了。太监乐滋滋地笑道，完成这项工作的收尾，将拂尘一甩。陛下，咱们去哪位娘娘那里呀？皇帝略一沉吟，哪儿都不去，朕去皇祖母那里。他淡淡地说，得了，到底是被这陈氏勾起旧情了。太监将拂尘再一甩，引路前行。回到家，陈氏的情绪虽然看上去依旧，但到底眼底有些烟烟。祁月却很高兴，大事完成一桩。我去歇歇，你累吧？陈氏说，累什么呀，又是马车又是轿子的。我去李家看看病人，我不累的。祁月笑着说，陈氏听了点点头。好，咱不在乎这几个钱，别作践自己。姨母，这哪是作践呀，这是享受。哦，还有，我有点事儿，这几天呢就走了。走？你往哪里走啊？回家。祁月再傻也不会傻到说出漠北，那陈氏只怕死也不会让他去的。回什么家？这里才是你的家。陈氏拉住他的手，祁月笑了。是。他没有再说什么，陈氏看着他。月娘，你别胡闹，好好听姨母的，就算姨母死了，也一定给你安排的好好的。姨母，好好的又说什么死呀活呀的，我知道，姨母，你放心好了。
他怎么能放心？我先去看看病人了，你好好休息，我回来陪你吃饭。看着这女子施然而去，陈氏觉得有些力不从心，他不由扶住头，彩青忙扶住他，夫人你没事吧？我能有什么事啊，都是要死的人了。陈氏喃喃说道，彩青的眼泪顿时流下来。死不可怕，可怕的是知道死期一点一点的逼近，就像躺在铡刀下，眼睁睁地看着刀落下，但是毫无办法。这种境遇他想想都要疯。真不知道陈氏如今心里会是如何的痛苦。我没多少时间了，扶我回去，我得好好想想怎么办。陈氏说道，这个小鬼头从小就难对付，如今更是成精了。彩青应声是，扶着他，主仆二人行走在路上，偌大的宅子中将他们的身形衬得越发的瘦小。齐月不知道陈氏正在快速地燃烧自己，他带着阿如阿豪出门，两个丫头激动得不得了。阿如矜持还能不问，阿豪是一路上嘴没停，皇宫什么样，都是金子铺地吗？娘娘们什么样，说得齐月只想笑。喂喂喂，你好歹也是侯府里出来的二等丫头，别这么乡下人好不好？我又没进过皇宫。阿豪嘟着嘴说，这边说说笑笑，很快到了李阁老的家。真巧，还没下车又遇到董林。董林看着齐月，有些五味陈杂。他现在自然已经知道为什么吴山查不到齐月的下落，因为德庆宫。不过这也没什么奇怪的，虽然和定西侯府和离了，但到底曾经有个亲切关系，住进去也没什么稀奇的。虽然李家的人说德庆宫家将这女人奉为上宾，但这话别人信，他可不信。这女人最善于借势，以前借定西侯府，如今呢借德庆宫。果然他一打听，这齐月根本就没住在德庆宫府的大宅里，而是旧宅里。又问到是李彤第一个请他的，而李彤之所以请他，是因为范家的小公子。范家的小公子是谁？王同业的小女婿。王同业和这齐娘子什么关系？哼，这事情立刻就理顺了，这分明就是扯大旗做虎皮呢。当然他极有可能真的能治好李怀庆，但那也是他的师门之术。想到这个，董林心里更是恨得痒痒。这个震惊到众人的本来该是自己，这个偏心眼的师傅。董大夫你怎么了？齐月主动和他打招呼，看着他脸色发青问道。没怎么了，还不是为了李阁老的病。董林深吸一口气叹息说道，一面看着他露出喜悦。你来了就好，你果然治好了李阁老。哦对了，你可不能耍脾气，那天是误会。齐月微微一笑。我是大夫，
哪里能生这个气？撞吧，董林心里说道。他那日留在李家，已经知道李家郑重邀请，而齐月拒绝来的事，还特意提出要那个什么童少爷去。这都不是生气的话，那还有什么叫生气？他笑了笑。那就好，你才来京城，又是后辈，万事要低调谦虚。他殷切地说。齐月点点头，多谢师叔。他含笑微微施礼。见面后总算知道称呼一声师叔了，可见是多么的没礼貌。董林心里冷哼一声。你现在能来就好了，跟我进去给李阁老赔个……话没说完，门房这边跑出来一大群人，见了活佛一般冲过来。亲娘子，亲娘子，您老来了。他们恭敬地说着，就往门里请。快快请进。不仅打断了董林的话，而且还似乎没看到他。这可真是……齐月笑了笑，微微转头，对阿如眨眨眼。看到没？这就是范儿。阿如明白他的意思，忍不住抿嘴低头笑。还没进门，消息也传到里面去了，又一群人急匆匆地过来，其中还特意叫了李彤来。跟李大公子等人站在一起，这是李彤以前做梦也没想到的事。秦娘子，上次的事是我的错。李大老爷亲自接到门口，直接开门见山施礼说道。他一认错，其他人自然不敢落后，都忙着施礼道歉。都是犬子的错，没说清楚。李彤的父亲还比别人多说几句话，因为他有资格嘛。这资格让他引来一些嫉妒的目光。李彤的父亲感觉很好。是，都是我慢带才有这误会。李彤不知道被身后哪个推了两把，又在耳边提醒，忙站出来说。没事没事，误会嘛，说开了就不是误会了。齐月笑着一面还礼。客气了客气了，也是我没问清楚。这个神医态度可真是好，尤其是有那个可恶的周茂春的对比下。但愿这个女人的技术超过周茂春，当然这应该是不可能的事。大家心里说道，面上都浮现出笑容。快请快请。李大老爷亲自让路。齐月略微谦让，便信步进去了。很快门边恢复了安静，门房这才注意到呆立在一旁的董林。哎呀，董大人，你来了。他们忙说道。董林气得要吐血。哦，合着你们这是才看到我啊。您快请快请。门房热情地说。这时候就该一口啐在他脸上，然后甩袖子就走。要是那女人一定会这么做。真是。董林有些抓狂。怎么这好事偏偏就不落到自己身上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不就是李阁老的病减轻了吗？不就是这女人可能治好了吗？那也不至于跟见了皇上似的供着啊。李家的人都疯了吗？就是周茂春也不值得这样啊。董大夫，您来了。身后传来巩大人的声音。董林转过头，果然见巩大人和一个太医走过来。巩大人，李阁老怎么样？董林忙问。因为皇帝亲自下命救治李阁老，所以太医院的大夫们轮流不分昼夜地守着。昨晚不是他的班，所以不知道后来的事。好多了。巩大人忙说道，
脸上还带着惊喜。你这位师侄还真是厉害。是啊，当然厉害，我师父偏心叫出来的嘛。董林心里这样想，但是面上依旧是笑着跟他客气。金娘子已经来了。门房在一旁插话，一听这话，巩大人连话也顾不得客气了，抬脚就忙冲进去。这让才说了一半客气话的董林再次郁闷。怎么一夜半日，我这师侄就如此受欢迎了？他故作玩笑地说。你还不知道吧？那个太医低声说。什么？昨日秦娘子不是说有事不肯来？太医想到这事还有点后怕。是啊，他这个太不像话。董林点头，带着几分长辈的责备开口，话没说完就被这太医一把捂住嘴。董林瞪大眼差点窒息。嘘。那太医瞪眼忙嘘声，一面小心地四下看。别瞎说。怎么就瞎说了？他想说也说不了啊。董林愤愤地扒下这太医的手。金娘子是进宫去了，宫里的车亲自来接的。那太医低声说。什么？所以你以为李家仅仅是因为他有可能治好李阁老就如此相待吗？你这师侄果然非同一般呢、师门之幸啊。太医带着艳羡说道，拍拍他的肩头进去了。董林再次呆立在门外。董林晕头转向的来到李阁老屋子这边，这边屋子里的人也正晕头转向。是说肚子里有气？巩大夫结结巴巴地问。病人的肺部肯定有感染。齐月说着，一面摘下手套做完了检查。你们给他配点抗炎的药，过几天痰减少，两肺无干湿性罗音就基本上痊愈了。孔大夫是内行，关注的是这些没听过的名词，而李阁老外行，可是最关注他该关注的。娘子。他忙说，抬抬手。娘子开药便是了。齐月含笑摇头。这个我不会开药。他说着又看孔大夫。还是他们来吧。什么？这个问题是很奇怪的，齐月曾经解释过，但现在他不想解释了。好了，那我告辞了。好容易来了，哪里肯这样放他走，只当这娘子还是有些不情愿诊治。于是李彤再次被推出来。齐娘子，我祖父还要注意些什么？也没什么特别注意的，最近一段时间最好用流食，至于别的听他们的吧。齐月说着再次指了指巩大夫等人。巩大夫等人有些无语，什么意思啊？董林迈步出来。月娘，李阁老的病你还是费点心。他语重心长看了眼一屋子期待的眼神。人家已经认错了。齐月转头看他。这人李阁老什么人？虽然病着但还不糊涂。你们做了什么？他喝道。虽然因为病没有气势，但还是让屋子里的人很是惶恐不安。父亲发怒，做儿子的立刻跪下了。哎，别别，没什么事，是误会。齐月忙解释，一面看李阁老。老先生，你这病可不沾你气性大的光啊。听他这么说，李阁老忙收敛情绪，不带任何人说话。齐月柔声细语地将事情的原委讲了。你看，其实是因为我们双方没有沟通好的缘故，可谈不上谁对谁错。你要是这样训斥家人，那可就是给我难堪了。
这女子的声音语调清脆中又不失柔和，说话间面带笑意，客气而又不卑微，落落大方，平易近人。且不说说话的内容，光这个就足够让人心情愉悦了。屋子里沉闷压抑的气氛顿时烟消云散。董林再次傻眼，他看着眼前笑语嫣嫣的女人，百分百的确定自己收集来的那些信息都是错的。这他娘的怎么就是脾气差、狂妄自大、行事乖张呢？这分明是规矩的不能再规矩的大家闺秀，好不好？还自诩为知己知彼呢，知道个屁啊！还有，我真不会开药。七月再次看向巩大夫，你们去永庆府打听打听就知道了，我呢只是会些治病的手段，但是望闻问切、开方配药的确是一窍不通。这位大夫，我不是故意拿教，这是事实。李阁老的病你们之所以不见效，是因为没有对症。现在我确诊了气腹，又抽出机器解了最大的病因，那么接下来就靠大家的用药了。巩大夫神色缓了下来，且不管他说的有些匪夷所思，但看着态度很是真诚，伸手不打笑脸人。我孤陋寡闻，不知娘子可否说一下何为继父？他问。启月点点头，继父分很多种，简单来说就是因为各种原因导致的腹内有游离气体。他边说一面伸手就在李阁老的身上示意。因为致病因以及部位不同而分为胸源性气腹和腹源性气腹、腹源性气腹、腹源性气腹、异源性气腹和特异性气腹。屋子里包括内行都听得彻底晕了。齐月也看出来了，他笑了笑。你看这个一时半时的也说不清，咱们就先简单的说李阁老这个。说李阁老这个，鸡蛋噎到呢为诱因，导致肺泡或细支气管病变，引起肺泡破裂，然后他伸手在李阁老的身上指点，气体进入肺间质，再沿支气管、血管鞘、经肺门进入纵隔，由纵隔经横膈裂孔进入腹腔，或腹膜后间隙再而进入腹腔，形成膈下游离气体，这就叫做气腹。听他这么介绍，巩大夫不说话了。那些奇怪的从未听过的词汇，那女人在人体上熟练准确的指点，他面上惊异，心里在飞快地背记这一段话。对于秦娘子他们不算陌生，因为都是在文书描写上，有些惊异，但更多的是不在意。那些有秘方针对某一病症有奇效的人多了去了，这种人甚至不能称为大夫，但此时此刻他已经完全不存在这种念头了。